来讲立法院的消息，立法院新会期呢，拍算19要开议，议会期间朝野拢积极咧拼外交。昨早起国民党立法院的党团总调鲍坤基呢，带25个国民党的这立委拜会日本众议院。外交部长林佳龙、民进党立委以及民众党拢甲日本访问的贵宾互动真济，针对真个议题拢咧讨论。学者表示讲，即嘛是议会期间这款现象嘛，真正常。 好好的互相合作、互信互爱，来增加台日彼此的感情和友谊。桌顶放中华民国甲日本的国旗，国民党立院总调鲍坤基带25个男委拜会日本的众议院。鲍坤基送牌匾，顶冠写互爱、双方交流、深化合作。讲毋那安尼，初5早起，立院副院长江启臣接见日本自民党的参议员龙坡访问翁仔某。不过最近除了拿赢，朝野之间甲日方的互动拢袂少。 外交部长林佳龙一礼拜来接见日本嘉宾2届，初1东京大学两岸关系研究小组，初3甲自民党的众议员针对两岸政策、经济合作等议题交流。同一日，绿营嘛伫咧外交峰会2加2做深度会谈。民众党初时嘛接待共一批众议员，除了聚焦各方外交关系议题，嘛针对未来想要推动的无在籍投票做交流。 休会期间都是立法院，不管是各个委员会或者是党团，或者是个别委员进行所谓的国会外交一个很重要的时间，又能够引起台湾社会关注，然后对方国家也乐于去互动的选项，我觉得日本当然是首选的之一啦。就算立院的新会期可能伫咧19开议，不过外团立院院长韩国瑜25按算带朝野立委到东京拜会参众议员做国会外交。 经过历史上上长的会期，朝野的立委总算是通休喘。不过，各党的外交脚步原来无停，拢想要深化甲日本之间的关系。Hello， 我是陈雅玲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